港城天文台挂出3号风球时，我刚开车到霍家老宅，女儿5岁，正躺在沙发上翻来覆去。爷爷，我想要1个亿。老爷子笑了一声，坐在沙发上接着看报纸。好，等我们泽言长大了，就给你1个亿。泽言不哭也不闹，极其认真地开口。爷爷，我说的是现在要。他的情绪一向很稳定，明明还是个孩子，却喜欢谈论大人聊的话题。泽言，我走了过去，坐在他的旁边，告诉妈妈，为什么现在就想要这么多钱呢？等你长大了，妈妈可以打给你呀。因为，泽言很认真地想了想，打开电视机，点了回放。节目里，霍明业养在外面的情人白毅正在接受采访。他刚刚走完红毯，手放在脖颈处戴着的钻石项链上，一群狗仔围着他。白毅小姐，请问你可以给我们介绍一下这条项链吗？它是你喜欢的人送给你的吗？白毅羞涩一笑，是的，是我未婚夫送给我的，他非常爱我。那你现在是好事将近了吗？是的，白毅捂着嘴巴笑。我刚才在想，他什么时候和我求婚？镜头突然扫到台下的某个观众，那是一个相当意气风发且英俊的男人，视线一直停留在白毅身上，脸上带着淡淡的笑意。那就是白毅口中的未婚夫。如果他不是我的丈夫的话，我想我也会觉得他和白毅非常般配。泽言关掉电视。奶奶，这条项链是我过4岁生日的时候，您花了上亿从拍卖场上拍卖回来送给我的生日礼物，我还没有戴，为什么会被爸爸拿走送给别人？婆婆尴尬地看着我，我把泽言抱了起来。下次你过生日的时候，妈妈送你一条更好看的好不好？可是，我就是想要奶奶送的那条。泽言眼里噙着眼泪，可怜巴巴地开口，奶奶，难道你送给我的东西不是我的吗？当然是泽言的，那为什么会被爸爸拿走送给别人呢？这个女人为什么要戴我的项链？老爷子怒不可遏，站了起来。霍明业居然敢惦记自己女儿的东西，还干出这样的事情，简直是丢人现眼。我现在就给他打电话，让他立马滚回来。乖孙女，别哭。老爷子耐心地哄着泽言。爸，我现在正在开会呢。霍明业的声音从电话里面传来。开什么会？今晚6点之前你回不来，以后就不用回来了。老爷子之前让人给泽言修建了一个专属的游乐场，现在已经彻底完工了。为哄泽言开心，老爷子带他去参观了一下。他们2人离开后，婆婆坐在沙发上生闷气。我走了过去，妈，您别担心了，泽言是小孩子，忘性大，过几天就把项链的事情忘了。婆婆看见我，一脸歉意，舒和，明业何德何能才能娶到你这样的好妻子？你说他怎么就不知道珍惜呢？他居然还敢干出这么丢人的事情，闹到电视台上面。你放心，我一定会给你一个说法的。我一直维持着脸上的笑意，顺从的讲话。婆婆随手打开电视，换了个电视台，连换2个都是娱乐新闻节目，都是白毅在接受采访。白毅小姐，最近有人拍到您和霍家公子出入酒店，请问你是他的情妇吗？白毅小姐，有人拍到你去医院产检的视频，你声称是陪朋友去的，请问这是真的吗？婆婆气得关了电视。我们霍家家大业大，绝对不能出现丑闻，这会影响到公司的股价的。我连连称是，和婆婆打了声招呼，去了书房。走在楼梯上，我不再维持脸上的笑意，虽然没笑，但心里挺畅快的。霍明业不断地做天做地，他以为这样就可以逼我离婚，可我永远不会如他的意，我只会把他踢出局。他越是在公共场合表达自己对白毅的喜爱，越是想把白毅娶回家，他的父母就会对他有越多的怨言。我等的就是那一天。晚上吃饭的时候，霍明业回来了，婆婆和我说她想邀请电视台来家里录节目，展现一下家里的良好气氛，打破外界散布的有关我和霍明业婚变的传闻。
我欣然同意了。事实上，这正是我的想法，只是有些事情我不好自己开口，就找人委婉地帮我提议了一下。霍明业回来后，拽着我去了书房。舒和，你到底和我父母说了什么？为什么我爸这么生气？你不应该问一下你自己做了什么吗？我平静回应。你少来这一套。霍明业大发雷霆。我们两个已经闹离婚闹5年了，你为什么死活不同意？舒和，你一直这么拖着有什么意思吗？我永远都不会重新喜欢你的，我们之间已经是过去式了，你为什么不能与我好聚好散？你在说什么呀？注意到站在门口的婆婆后，我控制着情绪，柔声开口。明夜，我从来没想过干涉你在外面的私生活。至于离婚，我觉得我们之间牵扯着太多的利益了，而且爸妈肯定也是不希望我们离婚的。你闭嘴！听我这么一说，霍明业更生气了。你每次只会拿我爸妈压我，除了这个，你还会干什么？你才应该闭嘴呢！婆婆进来了，对着霍明业劈头盖脸一阵骂。我默默退到一边，无声地笑了起来。想逼我主动提离婚，是绝对不可能的事情。我只会把所有的利益都牢牢地攥在手里。霍明业和婆婆在书房里吵了起来。我抱着泽言去院子里散步，走着走着，又收到了白毅发来的挑衅的消息。我打开他发的信息页面，是一张孕检报告单，以及很简短的一句“我怀孕了”。很快，对面又源源不断地发来消息：别不服老了，再过2年你都断崖式衰老了，那张脸还能看吗？你现在一直占着霍太太的位置不让步，等以后呢？等霍明业的父母去世了，你还能这么嚣张吗？我迟早会嫁进霍家的，我这次没怀孕，但我以后一定会有孩子的。我关掉手机，并不把这些信息放在心上。我要的从来都不是丈夫的宠爱以及霍太太的位置，只有白毅这么蠢的人，才会觉得我在和他争一个男人。为了接受采访，婆婆特意吩咐菲佣把家里布置了一番。电视台的人很快就来了，跟了一整个团队，从妆造师到摄影师再到道具师，全都来齐了。有几个人很有眼色，一进来就夸赞婆婆看起来相当年轻，以及霍家的装潢实在是奢华。婆婆当年并不算什么名门闺秀，嫁进霍家算是高价了，所以一直有些虚荣，喜欢被人追捧。我要的就是这种效果，先让人把她捧到高位，让所有人都夸赞她，以至于以后她碍于颜面以及之前积累的名声，就不会轻易干出让私生子进门这种事情。霍太，请问您觉得家里的氛围是什么样的？婆婆坐在梨花木雕成的椅子上，一脸笑意。采访提纲是半个月前就拿到手的，婆婆提前准备了发言稿，所以讲起话来十分有条理。家里的氛围整个是非常好的，我和老霍非常恩爱，我们结婚几十年来很少红脸，我儿子和我儿媳的关系也非常好，他们一共有3个孩子，我的2个孙子是双胞胎，他们16岁的时候就去国外读大学了，前几天刚成年，从家庭基金里领了创业资金开始创业，非常的优秀。主持人点点头，问着我希望听到的问题。那关于最近小霍先生和港姐白毅传出的绯闻，霍太，您是怎么看的呢？那些都是假的。婆婆很笃定地开口，澄清着一切。我儿子他工作很忙的，根本就没有时间在外面养情人，所以这一切都是无稽之谈。而且最重要的一点是，他整个人是非常的洁身自好的。我差点笑出声来，还好我坐得比较远，所以并没被人察觉。打开手机，是一条新推送的消息，白毅更新了自己的自拍照，其中一张，2只手紧紧相握，白毅特意配了文字，和未婚夫出来玩了，他最爱我啦。底下有人问，是和小霍先生吗？白毅没有承认，也没有否认，只是回了那个人一个你猜猜的表情包。霍太，那您觉得霍明业身为一个父亲，有哪些成功的方面呢？主持人接着问。
婆婆脸上带着从容。明业和3个孩子相处的就像朋友一样，孩子们都非常尊敬她。在他们的心里，明业这个父亲就相当于榜样。我的手机亮了起来，大儿子、二儿子都给我发了消息。霍泽婷，妈，爸到底是怎么回事？乱七八糟的绯闻怎么这么多？我在外网都刷到了。霍泽林，妈，我爸是疯了吗？那个叫白毅的脖子上戴的不是奶奶之前送给妹妹的项链吗？我爸怎么连5岁小孩的东西都偷？哇，那这样说的话，几个孩子对父亲的感情真的很深厚。主持人感慨了起来。霍太您今天说的话，让我们从另一个方面认识了小霍先生。除此之外，我还想知道，这几个孩子与父亲联系的频率大概是多少呢？婷仔和林仔他们每周都要给他们的父亲打电话，讨论的事情包括方方面面。他们非常孝顺。婆婆接着回答，我给2个儿子回消息，顺便问了一句，你多久和你爸联系一次？过了几秒，我就收到了回复。霍泽婷 Never。 霍泽林打过，他没接，也没回，就再也没打过了。至于泽言，他比较小，但是也非常懂事，他和他的父亲非常亲近。婆婆把视线投向坐在客厅里玩拼图的泽言，侃侃而谈。坐在泽言旁边陪他一起玩的是婆婆娘家侄子的小儿子世恒，比泽言小几个月。泽言听到有人喊他的名字，站了起来，挥了挥手，奶奶你叫我。立马就有摄影师把镜头对向泽言，拍当然是可以拍的，但是最后能不能剪出来，我就不知道了。婆婆和老爷子大概是不愿意泽言这么小就出现在镜头里的，因为泽言小时候被绑架过，那伙人当时差点撕票。小朋友，请问你最喜欢的家人是爸爸吗？哼。泽言抬头看着和他说话的主持人，一点都不胆怯，摇了摇头。我最喜欢妈妈、奶奶、爷爷、哥哥。那爸爸呢？泽言还没有回答，世恒先站了起来，一脸震惊。泽言，你有爸爸吗？泽言扭过去看着他，我从来都没有见过你爸爸，我还以为你爸爸死了。有2个摄影师憋得脸通红，打光师直接笑了出来。主持人非常有职业素养，脸上没有任何表情，但抿紧的嘴唇出卖了他。看着婆婆一脸尴尬，她赶紧开口，霍太您放心，我们会把这段剪掉的，剪好的样片我们也会第一时间发送给您。婆婆一脸和气，没事没事，我相信你们。随即她又和电视台的人解释，这个是我娘家侄子的孩子，他不经常来霍家，所以不怎么见到明业。不过明业的确不经常回来，他虽然很注重家庭，但你们知道的，他工作非常忙，所以有时候难以平衡家庭和工作。主持人连连点头，是这样的，我们都了解情况。随着采访视频的播出，网上对霍家以及霍明业的嘲讽到达了一个新的高度，越来越多的人扒出了时间线。霍明业的母亲接受采访夸自己的儿子顾家那天，他正在和女明星厮混。婆婆在女儿出生那天发了喜得孙女的微博，那个时候白毅晒出了一个陌生男人的背影，并配文人这一生一定要有一个随叫随到的朋友。以及多年来家庭合照上霍明业常年缺席，他很少参加家宴，却每次都去参加白毅的颁奖庆典。就连儿子回国举办成年礼那天，霍明业也是最后一刻才赶到。究其原因，白毅发消息说自己受了伤，霍明业一直陪在他身边，桩桩件件，各种各样的对比都被广大网友扒了出来。婆婆以为她凭借着采访可以让霍家一举翻红，让自己的儿子拥有好名声，却没有想过如果她说的话与霍明业的实际行动有太大相差，反而会起到相反后果。从外面回来后，婆婆坐在沙发上一直盯着手机。妈，我走了过去，你放心，网上的消息我都看到了，我会帮明业解决的。婆婆面露喜色，舒和，你这么做我就放心了。
还是你有大局观念？妈，待会儿会有人过来送东西，是泽廷泽林那2个孩子托人送过来的，刚从海关带过来。他们一直惦记着你容易手脚冰凉的问题，所以找了很多珍稀药材。一说起孙子，婆婆心情瞬间好多了。他们2个一边上学，一边还要忙着创业，那么忙，还要特意找这些东西，这得多辛苦啊！我的这些老毛病，明夜连问都没多问过一句，养他也就是白养了，还是小贝好。婆婆说着说着又把话题绕了回去，这些评论太气人了，你有空找人把这些都删了吧。我伸手接过婆婆递来的手机，那是一个视频的评论区，笑死我了，真以为网友是傻子呢。霍太还敢说这样的话，一切真的太戏剧化了吧。谁不知道霍明业在外面玩得花，霍太把他的儿子夸得这么好，是被眼屎糊住眼睛了吗？霍太敢夸我不敢听，你们都在看笑话找乐子，而我其实觉得这件事情并不好笑。我是早年就玩互联网的人，也算是年龄偏大的网友了，所以知道小霍和他太太的很多过往。只能说，看到这些报道，我更加不相信爱情了。同感，两人年轻的时候在公共场合互相维护，在商界强强联合，一路走过来，经历了那么多风风雨雨，现在却成这样了。20年前，所有人都觉得他们2个一个为钱，一个为脸，结果人家硬是在一起了那么多年，携手面对一切，后面所有人都信了他们是真爱，所有的揣测和偏见都消除了，结果现在却曝光出这样的事情。那个白毅简直没脸看，他那一张整感十足的科技脸，我真的不知道他怎么在影视界混下去的。哈哈哈！你一说这个我就想起来了，前几年他还获得了港姐季军，当时就遭到了群嘲，说他的名次是花钱买的。其实我也那么怀疑过，我甚至还怀疑他拍了那么多剧，是霍明业出钱给他拉的团队，否则就凭他那尴尬的演技，我真的想不明白为什么他有那么多戏可以接。我将手机还给婆婆，妈，不管网上怎么说你不要放在心上，我会尽快找人解决网上的舆论的。婆婆连连说好，又把霍氏名下的一个大项目交给了我。这几年，老爷子的身体越来越不好，逐渐开始放权，而霍明业自从遇见了白毅，就再也没有把心思放在公司和工作上面。他本来就在做生意这方面没有十足的天分，一旦不上心，做出的成绩更是让人没眼看。所以这些年，公司的很多项目以及业务都是我来管理。5年来，我已经把很多东西牢牢地攥在手里，所有的隐忍和沉默不发都是有用的。这5年来，从头到尾，我想的都是怎样更好地为自己和我的孩子争取利益。所谓爱情，太过不靠谱，我早就不把这些虚无缥缈的东西放在心上了。我深呼一口气，给待会儿来家里送东西的人发了消息，把东西送到了就好了，不用过多沟通。东西不是孩子们买的，一切都是我安排的。而我之所以把这些功劳算在我的2个孩子头上，自然是为了给他们铺路。被一个女人迷得神魂颠倒、声名狼藉的太子，和2个从小聪颖、极具天赋的皇太孙，该怎么选？我想老爷子和婆婆心里都明镜似的。如果他们不想霍家几代累积下来的家业败到自己儿子的手里，那就应该掂量着来。至于泽言，她不是弱小的公主，她应该是女王，对自己的人生有十足的话语权。她聪明、勇敢、傲娇，配得感强，有竞争心。生活在这样的家庭，有这样的品质并非一件坏事。我会鼓励她去争取一切她想要的东西，我也会尽力地给她铺路。缺爱绝大多数时候都是伪命题，她需要的是资源、权力、尊重、平等。舆论爆发后，霍明业破天荒地给我打了电话，这一次他的态度好了很多天。我也是看了网上的总结，才知道我缺席了那么多和家人在一起的时刻。我妈接受采访那天，我不知道白毅把我们的照片放到了网上，而且发了一些惹人误会的话，我会和她说的。
还有别的事情吗？我难得好好和他讲话。霍明业停顿了片刻。有，你讲。我爸在电话里面说让我回去接受家法，我妈也非常生气，说迟早会找我算账。所以，舒和，你在家的时候帮我多说些好话。好，我应下了。你放心吧，事关霍家的名声以及夫妻的荣誉，我不会拎不清的。如果不太好澄清的话，我可以帮你开发布会澄清，以我的名义澄清，大家应该会更容易相信。这一次，霍明业沉默的时间很长很长，他再次开口的时候甚至有些结巴。霍明业开口喊我的名字，舒和，谢谢你啊。将近5年的时间，他从未如此心平气和地叫我了。这5年来，我们相看两厌。挂断电话前，霍明业又加了一句，舒和，这些年，是我对不起你。我挂断了电话，深吸一口气，现在知道说对不起了，早干什么去了。我忍不住冷笑一声，将之前让私家侦探收集到的一些有关霍明业的丑闻匿名发给各大报社和知名的狗仔。霍家在港城不知道累积了多少代，有权有势，地位很高，如今处于风口浪尖上，那些新闻记者以及狗仔肯定会看碟下菜，轻易不敢曝光霍明业的丑闻。但对于我来说，这些根本就不是什么大事。如果没人敢报，到最后我会采取有偿新闻的模式，又或者是我完全可以收购一些小报社，干完这一票就解散。这个世界上用钱能办到的事情实在是太多了。我盯着墙上的照片看了许久，那是20多年前我和霍明业刚认识的时候拍的。那个时候我们对对方的爱是如此的炙热，以至于只能看得到彼此。最初认识的那一年，我家是商业新贵，而霍家面临企业转型失败，濒临破产，面临着众多亲人的阻拦，我还是嫁给了霍明业。多年来，我不仅要打理自己家族的产业，还接手了霍氏的部分业务。后来，过了3年，霍家成功摆脱困境，一路奋起，霍家的人对我越来越认可，而外界的声音却越来越大。外界的观众看到的只是霍家重新跻身几大家族的前列，而看不到曾经我是如何义无反顾在他们最艰难的时候同霍明业在一起。所有人都以为我是为权为钱，却没有想过，我那时候非要和霍明业在一起的时候，他明明什么都没剩下。后来，这些编排以及对我的恶意揣测，随着时间而渐渐消失。而我和霍明业也携手走过了10几年的风风雨雨。女儿出生的前一晚，我意外收到了一个视频，那是霍明业养在外面的情人白毅发来的。具体内容无非就是那几样：床照、暧昧照，带着挑衅意味。其实女儿本不该在那个月份出生，因为那个视频的缘故，我早产了。当时父亲已经去世几年了，大哥又刚刚遭遇了空难，连尸体都没有找到，所以那段时间我不知道自己是如何熬过来的。母亲因为大哥出事丧失了理智，摔东西砸东西，见人就骂，家里的公司没有管，资金链险些断裂。霍明业的态度很坚决，要和我离婚，然后娶白毅进门，在一起10几年。我以为就算到最后爱情没剩下多少，但起码还有亲情。但霍明业没有顾及任何情面，一心想和我离婚。老爷子和婆婆的态度更坚决，他们坚决不同意让霍明业和我离婚。他们提出会对我进行经济补偿，让我原谅霍明业的过错，同时会对我家的公司进行资金投资。那时，我抱着刚出生几天的女儿想了又想，做了无数的假设，又仔仔细细地考虑了未来。其实我要选择的事情很简单，选择离婚或者是不离婚。不离婚的话得罪霍明业，而如果离婚的话，得罪老爷子与婆婆。当时2个儿子只有13岁，和霍家抢孩子无疑是抢不到的。且不说我家的公司当时正处于危机紧要关头，就算我父亲和大哥活着，家里公司的发展态势也比不过霍家。
我根本就没办法与霍家抗衡。不管是13岁的双胞胎儿子，还是刚刚出生的女儿，一个我都带不走。而一旦我选择离婚，霍明业一定会立马把白毅娶进来。依照白毅的性格，以及他平时对我的挑衅，他绝对不会善待我的孩子。霍明业和白毅一旦有了别的孩子，我的孩子的处境一定会更糟糕。同时，如果我选择被霍家出局，做生意将更加难。而如果有霍家这个靠山在，我能轻易地为自己争取到很多东西。所以，我选择了不离婚，待在霍家，不会受什么委屈。我尽管去追求自己想要的东西，唯一不好的是霍明业的厌恶。可是我早就过了非要爱不可的年纪，所以很快就接受了他的变心。至于他的冷眼相待与厌恶，与我又有什么关系？他讨厌我，那是他的课题。至于我，只在乎自己想要的东西。所谓取舍，当然是有所得必有所失。可是，只需要忍一忍，就能得到更多我想要的东西。这样的话，失去些什么，我也是愿意接受。霍明业1个月能有25天不在家，即使在家，我们也碰不到一块去。这样一来，我乐得自在。他以为他长期冷暴力我，我就会因此而痛苦。可他错了，我不在乎。我想着，竟硬生生将一支笔掰断了。帮霍明业处理舆论，当然是我随便说完的。我巴不得看见舆论闹得越大越好。像霍明业这样的蠢货，就该早点出局。接下来的3天，我一直待在自己的公司里，忙着各种事情。婆婆每天给我打一个电话，询问我处理霍明业的绯闻处理得怎么样了。我毕恭毕敬，言语恳切，每次都表示就快了，但也仅限于此。我根本就没想处理这些新闻，只是在嘴上说说，并不打算采取什么实际的行动。最后一次接到电话，我平复了一下心情。妈，原本一切可以顺顺利利的解决，但是白毅那个人现在还想捆绑明业。刚才他还在发布一些误会的微博，他甚至还发布了一些类似于床照的东西。婆婆勃然大怒，命令我将霍明业带回家。我勾起嘴角回应，好的，妈。司机停下车子，我和霍明业一左一右从车上下来。我看着满脸烦躁踌躇在门口的霍明业，离他近了一些。不用担心，先进去吧，如果有什么事情，我们以后慢慢解决。霍明业的眉头舒展了一些，还是你好，舒和。我差点没冷笑出来。进去吧。我率先走了进去。面对婆婆的质问，霍明业看起来心情更不好了。泽言，我怎么会知道白毅为什么把那些图发出来？他不要脸，我还要脸呢。妈，我及时开口，这件事情应该是白毅单方面干的，明业不会那么没分寸的。这种事情刚开始关注的人多，后面热度下降了，看笑话的人就没有多少了，所以这件事情我们就冷处理吧。婆婆想了想，最终同意了。老爷子80大寿，是造势的好时候。为了挽回公司的名声，我遵照老爷子的吩咐，给各大福利院捐了善款，又给多所科研院校捐了设备。一时之间，老爷子的名声竟真的好了很多，就连霍明业也没那么多人骂了。由于这场宴会具有澄清舆论的性质，所以提前请好了记者，而且采用全程直播的方式。泽言，就在宴会中场，老爷子激昂澎湃地总结自己光辉的半生岁月时，突然有个人冲了进来，那个人正是舒和。在场的所有人几乎都同时回头，盯着这个像异物一样闯进来的人。看清来人的模样后，有一些年轻人仗着自己同样也是大家族出来的，不怕事，开始窃窃私语。白毅呆呆愣愣地站在中场，一脸无措地看着霍明业。他不是傻子，此时此刻看见那么多人盯着他，他也知道自己坏了事儿。霍明业满脸恼怒，拽着白毅把他拽了出去。老爷子的表情阴鸷，望着他们2个离去的背影，脸上满是愤怒。而我站在一旁面无表情。
在场的所有人都对白毅的到来惊叹不已，而我丝毫不惊讶，因为是我让人通知白毅过来的，以霍明业的名义通知，理由是霍明业想在这种相当重要的场合把他介绍给自己的家人，这是许诺未来的一种方式。做成这样的事情需要一些科技手段，我找了最好的黑客，可以轻易地为我完成很多事情，就连先前白毅的微博发出的私密照都是我让人操作的。白毅这几年跟着霍明业拿到了巨大的好处，其实就连他自己也知道，凭借着他的身份地位根本就不可能嫁进霍家。可是当这样的消息突然出现在他的手机里时，他被巨大的喜悦冲昏了头脑，根本就无暇顾及以霍明业秘书的名义通知他的电话是真的还是假的。于是他盛装打扮，欣喜地来到了会场。就连他之所以能通过重重的防线进来，都是我刻意授权，让保镖仅对他一个人放行的。专业主持人前来救场发言的时候，我默默地从会场后门走了出去。霍明业和白毅在后花园里吵架，你到底想干什么？今天这么重要的场合，你为什么要来捣乱？你难道想让我们霍家颜面尽失吗？白毅一直摇头，不，你错怪我了，明业。我看到我的账号发布那些视频和图片，我也很震惊，真的不是我发的。呵，霍明业冷笑了一声，你当我是傻子吗？会相信这种说辞？你是不是还想说，你的账号被盗了，那个盗你的号的人发布了这些内容？是的，就是这样。白毅叫了起来，明业，我的账号真的被人盗了，我不可能发这样的东西出来。不要再骗我了。霍明业重重地将白毅也推开，你分明就是想利用那些照片和视频向整个社会公布我们的关系，借助舆论压迫我，好让我早点把你娶进家门。如果这样的心思我都看不明白的话，我还怎么在商界混？不要这么对我好吗？白毅哭了起来，说着他踮起脚尖去吻霍明业。霍明业愣在那里，过了2秒才推开。我转身离开所在的位置，笑了。这么香艳的片段都会被曝光在镜头里。前几天，为了更好地介绍霍家的豪宅以及超大的山顶花园，我向婆婆提议，让更多的摄影团队以及记者进入霍家。一部分记者在会场进行直播的同时，也可以安排别的记者来展现豪宅。我的提议正中婆婆的下怀，她多年来最喜欢的就是暗戳戳的炫富。这次在为霍家扭转名声的同时，还能将她所在的家庭的巨额财富展现出来，这很能满足她的炫富需求，所以她欣然地同意了我的提议。我早就知道白毅会来，我也猜到了霍明业肯定会将白毅拽出去，生气地质问他。至于他会将白毅带到哪个地方，我就不太清楚了。索性就在离会场比较近的每一个地方都安排了专门的摄影师进行直播记录，表面上是记录风景、讲解景色，实际上为的是不经意间录下霍明业和白毅的所有发言。等到宴会结束的时候，有关霍明业和白毅的词条也迅速冲上热搜。与以往白毅暗戳戳地暗示霍明业和他在一起的那些微博相比，直播既有视频又有证据，所以不管霍家怎么压舆论或者是事后澄清，都改变不了霍明业出轨的事实。霍明业将会永远地被钉在耻辱柱上，霍家也会因为霍明业的存在而蒙羞。老爷子直接被气进了医院，他的私人秘书急急忙忙地从公司赶到了医院。我知道他带着很重要的文件前来，事关遗嘱，马虎不得。老爷子躺在病房里，他的秘书进去了，婆婆进去了，而我却进不去。虽然我在这个家已经待了有20年之久，但是很多情况下，我是被暗戳戳地排除在外的那一个，因为我始终不姓霍。但是没关系，我自嘲地笑了笑，帮泽言整理了一下衣服和口袋。泽言，爷爷生病了，他现在正在气头上，你去轰轰爷爷好不好？你要让爷爷早点好起来，知道吗？泽言最终也进入了病房，我平静地坐在外面等候，在手机查航班。老爷子因为这件事情被气到医院，是我事先没有想到的。
所以我没能提前安排2个儿子回来。不过还好，刚刚突发紧急情况的时候，我已经让秘书去联系他们回来了。下午，老爷子的情况稳定了一些，得知2个孙子因为他进医院急着要回来后，他很是感动，夸了他们好久。他对2个孙子一直以来寄予厚望，这份器重并非假的。虽然这5年来，霍明业越来越荒唐，但他毕竟是老爷子和婆婆亲生的，所以不管怎么闹，很大程度上，老爷子和婆婆还是不会放弃他。霍家的家业最终会交到我生的几个孩子手里，但是很大程度上，一定是先交到霍明业的手上，再过一代才能传到他们几个手里。这些年我一直警惕着，谨防霍明业在外面有私生子，上天多少还是厚待我的。如我所愿，霍明业和白毅一直没有孩子，但是这并不意味着我的几个孩子继承人的身份板上钉钉。等老爷子和婆婆100年以后，就再也没有人能够束缚霍明业了，所以他很有可能随时冒出来私生子。那个时候，如果他过于偏心外面的孩子，继承权花落谁家，难免让人担忧。所以我要做的是击垮老爷子对霍明业所有的信任。一旦他决定跨过不争气的儿子，将霍氏交给孙辈，我的目的就达成了。如果有朝一日取得这样的成果，那我这5年来的隐忍和步步为营也就值了。我不可能放弃我和我的孩子应得的利益，更不会主动从婚姻退出，让白毅坐享渔翁之利。5年前，白毅故意发来挑衅的视频，导致我早产，泽言先天不足，一出生就高烧不退。我日夜为他忧心，各种各样的事情堆积在一起。我在煎熬的氛围里苦苦挣扎的时候，白毅拉着霍明业到我的病房，嘲笑我生完孩子憔悴不堪，身材不复窈窕，闹得我在病房里不得安宁，女儿也因此哇哇大哭。后来，他又故意在自己重感冒的时候接触我的女儿，致使泽言又发了肺炎，进了抢救室。在白毅和霍明业发展地下恋情勾搭在一起的5年里，白毅持续散布我的黑料，他甚至找人绑架我的女儿，威胁我和霍明业离婚。而他之所以有这样的胆子，都是因为有霍明业在他身后为他撑腰。我一向是个睚眦必报的人，白毅和霍明业做的事情，桩桩件件累积在一起，早就让我恨透了。惹到我，伤害我在意的人，就得付出代价，不管那个人是谁，我都不会放过。泽言从病房里出来后，我悄然地从他口袋的夹层里拿出极小的窃听器，在听到老爷子决定改遗嘱，越过霍明业把霍氏交给孙辈时，我长舒一口气。我做到了想要做到的一切，5年是值得的。婆婆原本不太同意，期待着霍明业能够出现在医院和他们解释为什么依旧和白毅吻在一起。可是霍明业迟迟没有出现，于是婆婆松口了，只能同意。她也能看出自己的儿子不是什么做生意的好料，儿子是她看着长大的，孙辈也是，但一个已经是腐烂掉的花花公子，另外的是初生的太阳，茁壮成长的树苗，选哪个对整个家族有益，她内心很清楚。遗嘱改好后，婆婆又问了老爷子一句，那我们的儿子怎么办？如果所有的东西都留给小辈，舒和是他们的母亲，如果公司被舒和把持了怎么办？还有，如果明业什么都没有了，舒和以后要是想起明业年轻时的背叛，拿捏报复他怎么办？我听到这句话，难免还是为自己不值了一刹那。虽然早就知道他们2个有排外心理，但真正听到的时候，还是会觉得有点心寒。这么多年来，我为霍家的付出比任何人都多，可是付出可以，霍家的每个人都喜闻乐见，一旦等到收获果实的时候，他们这些自诩霍家人的人又开始觉得我不配拿任何东西。老爷子并不把婆婆的担忧放在心上，你不用担心，那2个孩子是我们是看着长大的，他们有多孝顺我们不清楚吗？他们一定会牢牢地把霍氏把握在手里。至于明业，你更不用担心，我们只是不把公司交给他，
这并不说明他以后是个穷光蛋。明业以后每个月可以从家族基金里领钱，我会另外给他房产。基金，他以后怎么可能被拿捏？怎么可能缺钱？再者，你不要提他了，我现在一想起他就头疼。他根本就不值得我们为他那么谋划，出了这么大的事情，霍家这么丢脸，可是他还能接着和那个女人卿卿我我，而且从头到尾都没出现在医院来看看我，真是一点脸都不要了。如果霍氏真的交到他手里，那才是彻底完蛋了呢。我关掉录音，将小型窃听设备销毁。老爷子觉得两个孩子会完完全全的听他们的话，可是他们又怎么知道我从小亲自带大的孩子不是向着我这个母亲的呢？晚上我回去的时候，霍明业正在房间里找东西，他看见我连忙起身。爸没事吧？霍明业对我做的事情一无所知，问话的时候相当客气。没有什么事，我把包放在沙发上，不过他倒是挺生你的气的，所以这段时间你还是别去医院看他了，谨防他看了你以后更加生气。我这么苦口婆心地说话，霍明业的态度更加恭敬。好，我都听你的，还是你好呀。舒和，那个白毅上不了台面，和我吐槽完白毅，他又给我讲今天发生的事情。泽言，我原本是想去医院看爸的，可是路上遇见了一个蛮不讲理的司机，撞了我的车就算了，还死不承认，说是我往后倒车才导致他追尾的，因为这个原因，我才没及时去医院。菲佣炖了汤，你下楼吃饭吧。我打断霍明业的话，我并不是关心他，这么做只是为了让他不再废话。他讲的这些事情，不用他说，我也知道，因为是我安排的。我的目的就是让他去不成医院，这个不孝的名声，他必须背上，否则改遗嘱怎么会这么顺利呢？霍明业听了我的话更感动了，还是你关心我的身体，我待会就下去吃饭。他突然抓住我的手，顺势跪在地上，将一枚戒指拿了出来。舒和，发生了这么多事情，我才看出来还是你与我最相配，而且只有你是真心爱我的。至于那个白毅，我已经决定和他分开了。说着，霍明业就想为我戴上戒指。之前我恼怒你不肯与我离婚，把我们的婚戒扔了，现在我买了一对新的戒指，我们换上新的好不好？以后我们好好过。我强忍着内心的恶心，抽出手，不必了，戒指丢了就丢了，我觉得没有必要补了，我们已经不年轻了，不需要这些虚的仪式，而且我不想接受霍明业的任何东西，特别是戒指这种神圣的东西，这会让我觉得更加恶心。霍明业错愕了一下，舒和，你内心深处是不是还在怪我？一直到深夜，霍明业都没有离开，他甚至还想吻我，温存一番。我没忍住，大力地将他推开了。他已经5年没进过这个房间了，这5年间，他日日夜夜陪着白毅，我们也从未同床共枕而眠。我早已经恶心他的触碰，凭什么在我爱他的时候，他想出轨就出轨，而在我早就恨极了他的时候，他又一脸歉意地说我们以后好好过，一切都是不可能的事情。我的推攘惹怒了霍明业，他一脸不可思议地看着我，你这是什么意思？舒和，没等我开口说话，他又接着质问我，你是觉得我脏了，对吗？所以不想让我碰你？对，反正霍明业现在在老爷子心里没有任何地位可言，我也不用再忍着他了。呵，霍明业想抓我的手臂，我再次将他推开，这一次他的头撞在墙壁上。霍明业捂着头看着我，连连冷笑，好啊，嫌我脏是吧？觉得我和白毅在一起几年脏了是吧？行，你清高，天下就你最干净，我不伺候了还不行吗？你不是不喜欢白毅吗？那我还偏偏现在就找他去。霍明业骂骂咧咧地走了，将桌子上的花瓶摔在我脚下，又把门关得巨响无比。随后的几天，
霍明业极其招摇，像是故意给我看似的。灯红酒绿，纸醉金迷。港城天文台深夜挂出首个8号风球时，霍明业买了新的邮轮为白毅在湘江庆生，拍卖得来的上亿珠宝，一条从巴黎漂洋过海运过来的古董婚纱，都是他爱白毅的证据。老爷子的情况原本稳定了一些，又被气进了急诊室。婆婆在医院急得焦头烂额，哭着喊着让我立马给霍明业打电话让他回来。我在他面前不好翻脸，只好拨通了霍明业的电话。我还没开口说几句话，霍明业冷嘲热讽的声音就传了出来：怎么，现在知道给我打电话了？你又开始嫉妒白毅了？霍明业语气越发不屑：好好当你的霍太太不行吗？我给你的还不够多吗？你和他计较什么？他年轻气盛，喜欢热闹，爱找你什么事了？他停顿了片刻，冷声问道：我对别的女人这么好，你嫉妒了是吗？只要你求我，我就回去。霍明业向来是这样，谁一旦惹了他，他就千方百计的阴阳。婆婆抢走我的手机。霍明业，我们霍家怎么会有你这样的孩子？你把我们家的脸全部丢尽了，你以后也别回来了。有你这样的儿子，我觉得丢人。说完，他就把我的手机摔在地上，看来是真的被气到了。我去捡的时候，手机已经打不开了。我叹了一口气，我的手机啊，何其无辜。2个儿子回来后，一直守在医院。我带着泽言回了家。妈妈，我们今天不用守在医院吗？不用。我摸摸他的头，我们睡好我们的觉就行了，别的不用多管。一觉睡到大天亮，醒来的时候，秘书已经把新手机送到了霍家。我打开手机，被铺天盖地的资讯消息晃了眼。昨晚台风肆虐，掀翻了霍明业新买的邮轮，邮轮上的人无一生还。确认了这个事实后，我激动得说不出话。我急匆匆地赶到医院，收到了另外一则死讯。就在今天早上，老爷子在睡梦中悄然去了，一切终成定局，遗嘱改不了了，以后很有可能频繁骚扰我的霍明业死了。至于婆婆，她不足为惧，蛰伏5年。我替我和我的孩子拿到了霍家的一切。闺蜜发来祝贺消息，邀请我出去庆祝时，我笑了笑，改天吧，现在是工作日，还是工作更重要。老爷子的遗嘱分配已成定局，2个儿子是得到了很多东西，可是泽言分到的东西远远少于他们2个。这是老爷子的遗嘱，我无权过问和改变，但我不会让这种情况成定局。我也有自己的公司，自己的事业，把握着或是很权威的核心部门。我已经为2个儿子铺好了路，接下来就要为泽言铺路了。我会累积新的财富，拥有更多的资本，弥补老爷子财产分配的偏失，把泽言缺失的很多东西补上。他们都是我的孩子，应该有着同样的起点和同样平坦的道路。我同等偏爱我所有的孩子，不论男女。我将自己的车从车库开出来，路过霍家的花园，凤凰木开着大朵鲜红的花，最后一波土蕊，惹人心生爱意，花卉沿途盛开。我以后的路也是